今日嘅新闻提要：联邦拘捕纽约两名华裔侨领，凶协助中国开警察站，侨界深感震惊，中方坚决反对。法官宣布霍氏新闻被控诽谤案达成和解，解散陪审团。新闻是日落区一夜之间两间商铺被爆夹，苏丹内乱第四日，双方同意停火24小时。星岛中文电台台庆月盛大活动，时事观察集结号特别版全球直播约定你，只限 STV YouTube 会员免费参加，欢迎现场提问同美国以至全球听友互动。主讲嘉宾三藩市市参事陈思敏、墨尔本雷市议员冯家辉、香港作家余飞，主持人星岛日报美西版社长总编辑梁建峰，由美国华人生活到美中关系，谈天说当下，畅所欲言。日期美西4月29日，时间早上8:30，即香港4月29日晚上11:30。大家好，欢迎收睇星电视新闻，我是关韵如。大事小事身边事，星岛与你紧贴时事。今日是美西加州时间4月18日，先来关注今日的头条新闻。纽约曼哈顿金融区一个停车场今日晏昼4点左右突然倒塌，造成一人死亡、5人受伤。这种停车场楼高3层，距离市政厅和布鲁克林大桥只有几个街口，距离纽约证券交易所大约半英里。目击者所影到的片段就显示，汽车摇坠挂在停车场的甲板上。到本节目截稿时间，当局未有公布停车场的倒塌原因。另一方面，美国司法部昨日在纽约市拘捕两名华裔美国公民，分别是美国福建同乡会共同主席之一卢建旺和福建长乐工会秘书长陈金平，涉嫌在曼哈顿的唐人街为中国秘密营运海外警察站，控告他们在未有知会美国当局的情况之下，串谋充当中国政府代理人以及妨碍司法公正。同日的下午，在布鲁克林联邦法院提堂获准保释。福建侨界对此感到震惊，长乐工会当日人去楼空，大门深锁，两人若被裁定串谋充当中国政府代理人罪成，最高可判监5年，妨碍司法公正罪最高可判监20年。中方表示坚决反对。外交部发言人汪文斌在例行记者会就强调，所谓海外警察站根本不存在，有关讲法毫无事实根据，批评美方将有关涉侨事务海外服务站以及中国外交领事官员恶意关联无端指责，完全是政治操弄。中国坚持不干涉内政的原则，严格遵守国际法，尊重各国司法主权，希望有关方面不要炒作借题发挥。另外，七国集团外长会议后的声明反对中国在南海的军事化活动，又强调台海和平与安全至关重要，重申七国集团成员在台湾问题的立场没变，包括奉行一个中国的政策。美国国务卿布林肯在七国集团外长会议的记者会上谈及和中国的关系，表示重视保持美中沟通渠道畅顺，会按两国元首去年会晤的共识推进，但是同时指中方要显示有与美方沟通的意愿，形容全球各国期望美中两国负责任地管控双方关系，沟通和接触是第一步。中国外交部发言人汪文斌回应七国集团有关声明粗暴干涉中国内政，恶意抹黑中国，充满对中国的傲慢与偏见，中方对会议东道主日本表达强烈不满。汪文斌又回应布林肯指，当前中美关系紧张的根源在于美方基于错误的对华认知，呼吁美方应该停止干涉中国内政，破坏两国关系的政治基础。而电子投票技术公司主权投票系统对美国霍氏公司提出诽谤诉讼，要求赔偿16亿美元。法官今日就宣布，双方同意以7亿8750万美元和解，解散陪审团，结束诉讼。主权投票系统提交法庭的文件就显示，霍氏电视台内部普遍质疑选举舞弊论，
指主權投票系統影響2020年美國大選，令特朗普落敗。無論是集團最高負責人梅鐸定是多名主播，其實都不相信前總統特朗普的自稱，但是依然為此推波助瀾，導致保守派選民對選舉造假深信不疑。主權投票系統指霍氏新聞企圖追求收視率，未有遵守職業道德，以選舉陰謀論增加他的商業收益，但是令到主權投票系統遭受巨大且無法彌補的經濟傷害，公司員工更加受到死亡威脅和騷擾。美國過去一週內接連發生兩宗槍擊事件，都是只因對方禁錯門鈴或者開錯車道，造成一死一傷。事件點燃美國民眾的怒火，要求司法伸張正義。上個星期四晚十點，密蘇里州16歲的非裔少年亞爾在前去接他的兩個弟弟時禁錯門鈴，被應門的84歲白人男屋主萊斯特向他前額和右前臂各開一槍，身受重傷。萊斯特昨日被控犯下一級傷重罪，今日自首。而上個星期六晚，20歲的女子吉利斯在紐約州北部一處鄉郊地區，在暗黑當中和三名友人開車尋找朋友的屋時開錯車道，並試圖轉頭時遭到65歲屋主連開兩槍，其中一槍射中吉利斯，在現場急救回天乏術，他被控二級謀殺罪。另一方面，三藩市日落區的 Noriega 街相隔不遠的兩間中餐廳，上個星期五凌晨三點先後遭到兩名匪徒破門而入行竊。兩間餐館分別是有30年歷史的咖啡小館和經營十幾年的蔡業記麵家。蔡業記老闆 Janice Tai 向記者展示監控錄像，事發星期五凌晨三點，兩名匪徒穿著連帽衫包裹嚴實，行動迅速，打破店家玻璃後徑直走到收銀台，將收銀機整部拿走。 Jenny 說，客人一般都用信用卡支付，所以收銀機裡面只有放一些小額的鈔票和硬幣，之後見到兩名的劫徒在店內周圍打量了一番，最後拿走兩樽放在櫃台上寓意吉祥如意的金色佛像工藝品離開，兩尊的佛像都有十幾寸高。而咖啡小館負責人就表示，明顯感覺最近的治安變差。休息一陣，轉頭回來會有其他新聞。Hello Hong Kong， 我是星島中文電台的葉麗玲，剛剛從香港回來，但現在又想再回去了。回香港除了飲飲食食和 shopping 之外，今天為你介紹另類的選擇，就是香港生態之旅，我們出發。位於香港最東面的東平洲是聯合國教科文組織世界地質公園的一部分，充滿著各種長期被海蝕和風化的怪石，有過百種的珊瑚群和海洋生物，是全香港擁有最多石珊瑚的地方，非常適合浮潛。是啊，在香港都可以浮潛的。第二個推介就是昔日濟鹽之地的西貢鹽田子，擁有豐富的歷史文化，到現在依然保存著充滿異國情調的聖若瑟小堂，提供大量的打卡位，也都設有文物展覽中心和保育中心。其實香港有 70% 的土地都是鄉村和郊野公園，是香港真正隱藏的瑰寶。各位心動不如行動，馬上訂機票，我們香港見啦。新超 TV 讯电视 App 是全美最大、资讯最快的华人媒体手机平台 App。新电视新闻、粤语和国语电台直播，还有其他受欢迎的节目，例如《总编辑时间》《时事观察》等，星岛一站式服务平台都在里面。新电视 App 方便又快捷，快点下载，知道更多资讯。翻嚟新闻时间，中国国务委员兼国防部长李尚福到访俄罗斯首都莫斯科，先在克里姆林宫外的无名战士墓前献敬花圈，之后再同俄罗斯国防部长绍伊古会谈。李尚福就表示，是想向全世界展示中俄关系的高水平发展，以及加强部队战略合作的坚定意愿。两军一定会认真落实两国元首达成的共识，推动军事合作、军技和军贸交流，以达到新的水平。绍伊古表示，俄中协作对国际局势具有稳定的作用，有助缓和紧张局势并减少冲突。
另一方面，法国的总统马克龙国事访问中国之后，避免因为台湾议题被卷入美中冲突的言论在欧洲政坛余波荡漾。欧洲议会大会今日上午特别以欧盟和中国关系需要一致性的策略为主题，安排三个小时的会议。欧盟执委会主席范德赖恩、外交首长波瑞尔均强调台海和平是欧中关系的关键，并认为欧盟2019年提出的对中战略需要因应时势更新。与此同时，欧洲央行的行长拉加德就表示，随着更多国家倾向于增持人民币，全球对美元和欧元的依赖下降，不应该再将美元和欧元的国际货币地位视为理所当然。他又认为中美竞争将会动摇美元的统治地位。另外，苏丹冲突进入到第四日，联合国苏丹问题特使指冲突至今已经造成至少185人的丧生，受伤人超过1800人，包括双方战斗人员和平民。欧盟驻苏丹大使的住所亦遭受袭击，苏丹政府军和准时军事团体快速支援部队 RSF 确认自当地时间星期二晚时同意停火24小时，并表示武装部队将会在保护平民生命安全所需的范围内使用武力。但是双方之前互相指责双方在上一次临时停火期间未有遵守停火的承诺。停火协议实施之后， RSF 领袖在访谈中就透露得两国的邻国提供援助，但是他没有讲出是哪一些国家。另外，被俄罗斯以间谍罪名关押的华尔街日报记者格尔什科维奇就审前拘留的安排提出上诉，反对当局将他关押在列福尔托沃监狱候审，但是遭到法院的驳回，他将要留在同一间监狱直到下个月的29号，但是当局有权延长期限。31岁的格尔什科维奇上个月29号在军事工业区被捕，被指在当地搜集俄罗斯国家机密，干预间谍罪，罪成最高可以面临20年的监禁。美国驻俄大使特雷西较早时获准探视，是首次有华府官员获准探访。指格尔什科维奇健康状况良好，超过40个国家联署表示关注案件，抗议莫斯科限制和威胁传媒，要求立即放人。另外，秘鲁阿富副市本月初发生恐怖的意外，一名男子在观光景点卡布拉帕塔玩塔建，在悬崖边的360度极限旋转太空环，这个太空环极其简陋，由工作人员单靠人力推动，转转下整个太空环甩了下来，该名男子连人带环碌了落山，好彩他最终大难不死，顺利获救，但是全身多处受伤被送往医院治疗，目前正在康复。当局已经即时关闭该游乐设施，避免意外的重演。以上就是今晚的所有新闻内容，多谢大家收看，祝大家有个愉快的夜晚，我们明晚再见。